你好，欢迎您收看今天的 Beauty Talk 与邱医师有约之美丽密码节目，我是主持人张志斌 Benny， 从 Silicon Valley 美国加州的矽谷为您做连线的访谈。 Beauty Talk 这个节目呢，顾名思义就是一切关于怎么样让您更美的事物跟话题，而最重要的美以外还要健康，我们不要做那种自虐式的。我们赶快来介绍我们今天的这个嘉宾，专家来宾邱正宏医师，他是台湾知名的一位瘦身减肥整形医美的专科医师，出版过相当多类似的一些书籍，而且在两岸三地有相当高的知名度，也经常上电视接受各种的访谈。邱医师您好。对，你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邱正宏邱医师。好，那接下来想问一下邱医师，那么我们看到有这么多的保养品，我们在选择的时候有没有哪些要点是可以要留意或考虑的？好，首先当然先建立起正确的概念，就是说这个保养品它不是好像说万灵丹哈，你所有的问题都能用保养品来解决。大概我告诉各位啊，保养品能够改善你的问题，就是说可能促进你角质的一个代谢脱落新生，所以它会让你好像说皮肤比较不会堆积一大堆暗沉的一些杂质在皮肤上面。然后呢，因为敷脸或者是涂在脸上，它会渗透到角质层里面去，所以它会让角质的水分增加。所以你用完这些保养品或者我们讲面膜这种东西，它用完以后的确你感觉好像有短时间你的皮肤会比较亮一点，细纹变少一些些，那但是呢深一层的东西大概就没有了它的效果了。举例来说，如果你是一个微笑起来的时候这边两边有鱼尾纹，或者是你做表情这边会有皱眉或者抬头纹，这些纹路啊，事实上保养品能改善的效果就有限了啊。还有一个观念就是说，保养品呢，什么样的保养品最好最适合你，其实不是用价格来衡量的，不是说花大钱买的保养品就一定好，不尽然哦。其实保养品最好的就是最适合你的就最好，对不对？这个东西花好多钱买，说不定用在你身上产生过敏反应，你说这样叫做好保养品吗？这样就不是好保养品了，因为它跟你的体质不合适嘛，这个保养品就不是好保养品，对不对？所以我们建立正确的观念，就是说不要期望保养品能够带给你好像说什么功能都有，这个是不可能的。第二个就是说不是越贵越好，但第三点我要再强调，就是说即便你买了一个适合你用的保养品，价格你也觉得可以接受，你还有一个第三个正确的观念，就是说你这个保养品呢，其实啊不是一年到头所有的季节都能够使用同一种保养品，换句话说 maybe 嘿，夏天跟冬天用的保养品就不太一样，你夏天因为皮肤比较油一点，所以这个时候你要能够适合油性肤质的保养品，冬天呢皮肤比较干，这个时候你要用适合干性肤质的保养品，不是一瓶从头到尾用到底，这个是不对的观念哦。那讲完这个保养品，其实还有一个很好玩的地方，我常常看到就是你看那个电视上或者是很有趣的影片或照片，常常有一些女士在家脸上敷了什么黄瓜呀什么东西，那像这类天然的一些材料到底有没有效果？如果像这些东西就是随手可得又不太花钱的话，我们是不是应该广为利用，而不见得是要花钱买很贵的保养品好问题哈。你问这个问题的时候，你知道我心中出现一个画面，什么画面？我出现一个埃及艳后，她呢在这个洗这个牛奶澡的这个画面。对，埃及艳后呢，她为了不只是脸啊，她为了让她身体变得很漂亮，肌肤很光滑，你知道我们听说她常常用牛奶泡澡。那你说这样子有没有道理？有道理啊，因为牛奶里面啊，如果特别是发酵过的牛奶，酸酸的那种牛奶，里面有奶酸。那这种酸性的物质呢，因为我们皮肤是微碱性的，如果酸性物质敷上去以后呢，皮肤会怎么样？会有点软化的效果，软化了以后呢，它水分就会渗进去，那角质层就会脱落，所以这样的情况底下它会有焕新皮肤的效果，看起来你的皮肤就会焕然一新，听懂这意思吗？那所以你刚刚提到了小黄瓜敷在脸上一样啊，小黄瓜它是一种里面是一种水果或者是一种蔬菜类的东西，它里面会有果酸，那或者像有的人敷那个水果啊，柠檬或者是什么小黄瓜啦，或者是苹果切片也都可以啊，它敷在脸上，它对，第一个水分会让你皮肤保湿性增加，第二个它酸性会让这个角质层代谢更好，所以它的确是有这样的效果，也一样回到我刚刚第一个问题，类似保养品的效果，对不对？那这种水果来切片，或者有的人甚至敷那个蛋白，有没有把那个蛋打掉以后用那个蛋清敷在脸上，也有人这样做，对吧？好，那也是一样的道理，因为呢里面都是有一些酸性的物质，它呢对于这皮肤的这个好像更新有点帮助，但是你知道吗 Benny，
我还是强调那一点，就是它仅仅只有保湿的效果，它没不太可能。举例来说，像我们有的人有泪沟出现了，有法令纹出现，你说我这样子去敷这个会改善这个法令纹这个木偶纹吗？不可能嘛，对不对？啊，那还要一个注意的重点就是什么？就说你刚刚讲的是面膜或者是人家的那个保养品、化妆品，基本上来讲，那个是经过工厂啊的厂商生产的过程啊制造出来的，基本上它比较卫生干净，对不对？可是你知道吗？你自己弄的蛋清或水果切片，它并不是无菌的哦，它并不是无菌的。所以如果你敷在你的脸上，刚好这个时候你皮肤有一些小伤口的话，你知道产生什么问题吗？会细菌感染。对，细菌感染。细菌感染的话，我曾经在台湾有过那种敷蛋清，敷到它整个皮肤哦，红肿发炎，蜂窝性组织炎，整个差一点溃烂掉。台湾有过这样的案例。好，对，这么严重，所以自己土法炼钢，自己去弄出来的东西到底可不可行啊？我觉得不能说不可行，但是要小心，对，以免这个弄巧成拙啊，适得其反，这个是非常要注意的。所以说想要拥有一张那个冻龄的脸，我觉得说就好像说你汽车，你平常可以洗干净打打蜡自己弄，但是那个车子真的有严重凹陷，还是要找钣金师傅才可以修啊。对对对对 ，Danny 非常聪明。好，今天节目时间又到了，非常谢谢邱正宏医师您给我们做了这么多详尽的说明，也谢谢各位观众朋友的收看。那另外也提醒观众朋友，我们除了美丽密码之外，还有一个系列瘦身 Easy Go， 关于减肥瘦身健康饮食，也欢迎观众朋友随时留意收看。再一次感谢邱医生，也谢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我们下回再见。谢谢大家。